怎么了嘛？报一下，报一下真惨，我们朋友之间也可以报一下吗？这个你就不读了。华毛，我跟你说啊，刚才我的封号是不是因为你？我想问一下，是不是你去给我举报了什么的？等我吃饱了撑的，我没事干，我举报了。你不是看不惯我吗？我今天心情不好啊，我现在就做给你看，来，二妹，看着啊。干啥干啥？你不要管，来，看清楚了没有？捏紧一点，捏紧一点。对，这样。你是外地来的，我你在我们这儿小心一点行不行？哼，我很嚣张，就是对你要逼我做出那一步吗？对别人我很低调，但是对你必须要高调一点，嚣张一点，知道吧？你们都说我是混混，好吗？我混混一次嘛，你怕不怕？在你地盘又怎么样？你等着吧，明天我就来了。你怎么搞？你有本事？你是不是诚心气我？你有本事现在就来啊！现在打不到车。嗯，打不到车，没有车吗？明天马上来。你不是努力了三年了吗？怎么不整一个呢？你别说这些，别说这些，搞了。我想问你啊，你锤了多少米了？你不是要娶二妹吗？你是要跟你爸商量要娶二妹？那个三年你锤了多少了？没多少，我爸有。你爸有，但是你晚了一步啊，晚了一步，我走在前面，你晚了一步，知道吧？没有晚，你们现在才什么什么嘛，只是朋友而已。现在什么？现在只是朋友的吗？再做点别的给你看吧，又不又做给你看？你想做啥嘛？不是，我本来想低调一点的，但是今天晚上让我不舒服了，我就要做点什么别的给你看。没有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就是天天就是在直播间这样说，二妹就生气了嘛，她想故意想气我，但是没事，我能理解。二妹，我会改变的。来来来，二妹，看着啊、哦，来，乖啊、哦，乖，乖，好不好看？好看吗？没有，二妹就是想气我，她怎么可能？想气你啊？这本来就是了，对吧？我都可以叫你叔叔了，二妹怎么可能喜欢你吗？不是你好好的说好不好？我就比你大几岁，你叫我叔叔，你什么意思嘛？你故意的吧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们玩的就是真实啊，对不对？我也不跟你虚情假意的什么的，我们玩的就是真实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做给你看，不是跟你赌气啊。没有，我刚刚就看出来二妹生气了，她就想气我。没事，二妹，我理解你的，我不会说。我干嘛要气你呢？我们只是同学而已的吗？你们本来就只是同学，你值得他气吗？他二妹误会我了，其实刚刚不是我。直播间七千人，马上八千人了，给我打一波正能量来，家人们，给我打一波正能量，给支持阿伟的，给阿伟打一波正能量。我今天晚上他气到我了，我也故意气一下他，家人们，他气到我了。刚才我直播好好的，他不知道搞了什么鬼，除了你没有人这么搞的，知道吧？我被封号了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。本来我今天开开心心的，明天就走了，我想跟二妹和奶奶好好的聊几句，我就走了。现在奶奶睡觉了。那我跟二妹，我今天晚上也不回去了，就睡她家了。我的天哪，看着，再来一次，来二妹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看着了啊、哦，我们玩的就是真实实在啊，看清楚了，乖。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我跟你说，你等着，你明天要是不走的话，真的很恼火的。你以为在你的地盘你就可以歪我吗？啊，我根本就不把你放在眼里，人不放我，我不放人，你主要是惹到我了。我跟你说，上面应该没监控的，没事。哼，没监控的地方更好玩，我也喜欢玩没监控的地方。我跟你说，来，家人们，支持阿伟的，打一包正能量来，让今天晚上让那个小黄，哦，让他看多看看。擦亮你的眼睛啊，看清楚了，你不要对他有歪心思了。我跟你说，我本来还考虑一下明天要不要去那边，但是我现在我确定了，我真的我认真了，这回我跟你杠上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要不来就是我，你要做好你们家的那个一亩三分地就行了，不要管太多，而且也不要对二妹有歪心思，同学他尊重你，
你尊重他就 OK 了。你有完没完的一天，你这干啥嘛？你想干啥嘛？难道你没长有什大么，了我就是，我就为了三个字，二妹我爱你。哇，真的没我其他都不为什么，你我说不什可能么？因你为再说一你，遍。他说他爱我。我不可能因为你两句话我就放弃对二妹的爱，我这是从读书的时候就开始的，我从来没放弃过，我不可能到在这里半途而废的。所以说，我明天不来，我就是那个，所以说明天等着。你明天确定要来吗？不，我是个男子汉，我是吧？是吧？1米8大个，一米八，他有1米8吗？1米8，没有，1米7嘛，1米7，我肯定来。你看他这个人说话就一会儿说1米8，一会儿就1米7，你说话都没有底气，知道吧？我告诉你，你明天确定要来，我就不走了，我阿伟就不走了，我就等你，我看你能整个什么花样，我们两个见一面吧，好吧？你走嘛，你走嘛。你怕我了吗？你不是很牛吗？没有。打来我就不走了，我就等你。直播间7700人，马上8000人了。吴总，嗯，你要不要和我一起等这个黄毛？我们等，看他这个话说的这么牛，我们一起吗？他这么嚣张，我就看看他有几级几年了。哦，还说上面没有接扣的，你想干嘛嘛？没有接扣。我不想干嘛呀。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呀，二妹，你听到吗？听到了没有，二妹？我在教你呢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气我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你是为了气我，因为我这几天是吧，老师就是说了一些不好的话，我知道你在气我，但是没事，我理解你，我以后会改的，我不会说你这样我就会对你有什么改变，我对你的心还是一心一意的，从小到这现在，永远都不会变。好吗？没见过这么脸皮厚的，真的，我真的没有见过。我长这么大了，我自己脸皮很厚，但是没见过比我一个有你的出现就没有我的事了。没见过比我脸皮还要厚呢，真的。没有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你是吧？可能你跟我是一样的，但是我跟你说，我已经多少年了，我是爱了二妹，快整整快7、8年了。爱什么嘛？人家二妹就把你当头衔那天。人家就根本就没有给过你机会，你。但是我爱哪里来的爱啊？你跟他两个就没有开始过，哪里来的爱啊？你喜欢一个人，你就爱他了吗？就我这边都写了一本书的，快有一本书了。我对二妹的话好多好多。我想问你啊，就是这两三年，你自己你耍了几个女朋友了啊？你不说这个吗？不说这个，不说这个，说哪个嘛？你两三年，你都二妹，你们都没有联系，没有见过面。你说，你这两三年你都耍了几个女朋友了？哎，我心里面都是二妹，心里面有二妹有个屁用啊！我那个时候我都把他们当成二妹的，听到没有？哎呀，你好烦、啊！听到没有？我心里面想的他们都是二妹，我这就是我，但也没有啊，我就一两个。一两个，我好了好了，你没有资格跟二妹说话了。你看这个正常，因为7、8年的嘛，那么久。他嘴巴说他喜欢你，哦，他爱你，然后呢，他这两三年没见，他都吵了两三个了。还说是他把那些搭档你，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打一把正能量，直播间8000多人来打一把正能量，支持阿伟的。好了，你就死这款戏吧啊、哦！我跟二妹说两句嘛。我跟二妹说两句，我不想跟你说了。说的就是你，真的。来，他是不是跟你说过什么好听的话？看到了没有？这他就是故意气我，这叫真实，知道吗？真实，这叫什么？不懂，我跟你说，拥抱懂了吗？你听我说，你看刚刚他都没有用手去玩你，然后我说了一些不好听的话，他又把你玩停了。所以说他是在气你，不是说喜欢你，知道吧？他是玩你在气我。这叫真实啊！我们玩的就是真实。你说的哪个臭啊你？他是故意拿你来气我的，不是说真的喜欢你。你太天真了。你只是我同学。你肯定会这样说我呀，因为你想气我。但是没事，二妹，我心里面一直都有把你当成最好的。是哪个臭啊？还气你，值得吗？哎，二妹只是想拿你来气我。你为什么感觉二妹就对你有意思？你好天真的，我都感觉你好那个。我跟你说，
二妹的现在这里面都是我，知道吧？这里面都是我，你这直播间几千个人看着呢，你不要乱说，知道吧？我不敢相信，我们就是我认识二妹这么久，不可能你才刚来你她就会喜欢上你，不可能的，我不相信。但是我们两个本来就没有感情啊，我只把你当朋友当同学。但是你知道吗，二妹，我心里面全是你，我脑子里面全是你，我做晚上做梦都是你。啊、你心里面全是我，然后你还耍了两三个女朋友。哎呀，你别想。那个是意外。意外，我耍女朋友还有意外啊！我的天哪，真搞笑。但是我没有否认呀、啊，我承认，但是我不会，我从来我就，那个我错了嘛，好吗，二妹，我对不起你，你不要拿他来气我。不要说了，要不要再做点别的给你看？再做点别的给你看一下吧，要不要看？看就打个看来。哦，你这今天是真的是，哦，是你先惹我的，知道吧？本来我想好好的，跟二妹聊聊天，你非要说什么，哦要搞我，我也是本来我也没想来找二妹的，我也怕她那个难看，但是你今天做的这些我真的忍不了，我明天肯定要来，我不来我都不是人。你走就走嘛，这边我是吧，我在的话你放心吧，二妹有我在呢。我敢赌你就、我敢赌你就不敢来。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对啊，你啊，你那边有公司是不是？你那边那么忙是不是？你再怎么也不属于这里，是不是？没有公司啊，我没有公司。我跟你不要乱说，我跟二妹是最合适的。但是我现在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这边我们几个人，我带着几个兄弟，你知道吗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我们五个人，你敢来吗？啊，给你使个胆子，你也不敢来，你都知道上面没有监控，你还敢来吗？我也可以叫兄弟啊，我把我爷爷都叫过来。哦，把你爷爷都叫过来。还有我外婆。我就敢跟你赌，你不敢来，知道吧？打一波正能量来，家人们，支持二位的所有家人们，打一波正能量，直播间8800人，打一波正能量来。你不知道一个男人。阿伟是个正能量的人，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知道吧？是他先惹我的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是他先惹我的。要不要再看点别的啊？今天晚上我跟你说，我敢赌你今天晚上你就不敢。叔叔，你听我说两句。我也不回去了。叔叔，你听我说两句。一个男孩子为了爱情，他不管那么多的。你所以说明天我肯定来的。叔叔，你知道吗？叔叔，不是你早一句叔叔，又一句叔叔的，你什么意思吧？本来你就比我大呀，叔叔。二妹，我不是什么叔叔，你看我这。他故意的，知道吧？他故意说的。你看我，你擦亮你的眼睛，我知道你要气我，说叫我叔叔，但是你看清楚了，我长得像叔叔吗？我认你做一个哥哥嘛，是吧？那以后你就对弟妹的话，也就是注意一下，就是距离。哎，我的天哪！他弟妹儿，你好好说话好不好？弟妹儿，你配吗？弟妹儿啊！我正在努力，我已经就差那么几步，然后你就在那捣乱，我也不知道啊。有先来后到的呀，你真的这样真的。我看你应该早就把我忘了，其实你是刷到了阿伟哥的视频之后，你才会连麦过来，然后联系我。如果阿伟哥没有发那个视频的话，你绝对到现在你都不会联系我，你还在耍着你的女朋友。所以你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才生气的，我就知道你因为有些东西才生气，才今天才这样气我的。我就知道为什么要为你生气嘛？你跟他本来就没什么，对不对？你跟他本来就没什么。我告诉你，你知道我爸爸是干什么的吗？又想不想知道？我。